Hello， 今天是搬家 Vlog 的第2集。然后今天呢，因为上一集的那个IKEA订了沙发嘛，所以我现在要过来这边新家等，就是他们工作人员过来安装。那我想说，因为怕沙发装了之后就不好打扫，所以呢，我还先带了拖把过来，想说先简单打扫一下。那我还就是用行李箱拖了一些就是保养品的囤货，超重的，因为装满了保养品，然后想说把它稍微就是先拖一些过来，就是部分搬。刚刚不好意思一直盯着组装师傅拍，所以我就是只有拍一小段片段。然后他现在组装完了，来看一下沙发，就是这一组在 IKEA 挑到的 Kivik 沙发，然后我挑的是浅灰色，最后挑的这个深灰色，就是觉得搭配我们家微弱的光源，就是不会太暗。其实深灰色也蛮好看，可是因为我觉得深灰色搭配我们家光源，可能就会整体太暗，而且加上地板是黑色的，所以我觉得搭配一个浅灰色的沙发，可能整体才不会整个太暗。啊，我有自己的躺下来的沙发了，我融化了，这样整个融化，以后可以这样看电视哎。Oh my god！ 耶！这边柜子虽然其实本身装潢蛮多的，可是就是它可能是那种没有抽屉式，或者是它没有间隔，所以就变成一个大空旷的柜子，就可能需要买一些小格子来分，然后分层啊，然后收纳这样。那些比较细的，我想说之后再买，因为现在就是先把大的东西都进来再说。现在有沙发，我至少可以在沙发上讲话。然后预计在沙发后面会摆一张餐桌，然后也是可以让我平常就是用电脑的时候在这个餐桌上面用，然后我就可以买一个电脑椅照顾我的肩颈，这样终于可以有一个比较适当高度的桌椅。接下来还要再继续搬家，这样哦。蚂蚁式的搬家真的好累哦。如果你前后搬家的地点没有差很远的话，是真的蛮尴尬的。目前搬家的进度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杂物满满的，越来越多了。我的包包们跟一些就是3C 什么的。刚刚就是因为有搬一些东西过来嘛，稍微归位一下之后，还有这么多东西啊，要崩溃了。洗衣机的部分是在 Costco 买的，然后因为价钱蛮便宜的，才2万出头，所以就买了这一台。外面实在太吵了，所以我决定进来里面讲。因为我之前旧家房东付的也是 LG 的滚筒洗衣机，所以我对他们家的洗衣机印象蛮好的。因为毕竟我之前一个地方也是住了3年，我觉得洗衣机使用上起来都没有什么问题，然后我觉得洗得蛮干净的，所以我就觉得对它印象蛮好。网络上 Google 找洗衣机的时候，就是有依照外形看了几台，然后我还有看到 Panasonic 的，可是我看网络上面说，就是在美国的那个 Panasonic 的滚筒洗衣机市占率超低，就几乎是趋近于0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我还是比较相信大众的选择，所以我后来就觉得 LG 相对之下评价比较好，所以我就想说那就买 LG， 外形也是那种就是基本的银色，我就觉得好像就是 CP 值蛮高的，滚筒洗衣机没有太伤脑筋，就直接就决定是 LG 的。那因为跟我旧家一样都是 LG 的洗衣机，所以使用操作上就不太会有太多要重新适应的问题，所以也还蛮不错的。好了，那以上应该就是今天这一集影片的内容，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搬家 Vlog 第2集。然后我想说，就是有一点点进度就更新给你们，因为这样比较有参与感。好，那如果你们有一些搬家或者是家居相关的分享，都欢迎就是留言在下方。有一些比较及时的更新，我就会放在 Instagram 的那个限时动态上面跟大家分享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请记得帮我按个喜欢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把它放在这边。然后也欢迎你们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脸书粉丝团放在这边。如果你们想发我的话，也欢迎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